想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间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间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塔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这事儿搁谁不都得适应适应吗？我把话说白了吧，这件事的问题不是出现在民众身上，也不是出现在郝泽野身上，更不是出现在节目组的身上，而是你们两个人的身上。你们的能力已经带不了现在的郝泽宇了，再以以前的方式的话，那是在害他。饿了吧？回家我给你做点好吃的。要不待会儿咱们街边撸串去？不过最近看得紧，好吃那家老不出摊儿，就剩一家巨难吃的。切！哎呀，其实这好多事儿啊，就跟吃饭一样，哎，有好吃的。它就有难吃的，没必要太较真儿。你要觉得好吃呢，多吃一口；觉得不好吃，那咱就不吃，对吧？哎呀，众口难调啊！你觉得难吃，咽不下去那个，哎，对有些人来说，那兴许就是山珍海味。哎呀，所以呀，睁只眼闭只眼，往心里去。你刚才说那话什么意思啊？不是刚才你是不是上去了？怎么我说话是不好使了，还是怎么着了？我让你在下头等着，你就好好的在下头等着。我跟你们说，像你们这种不好管理的员工，回头我再一生气，我全给你们换了。老婆，我想吃炸酱面。听说他拍电影了，肯定是炒作。之前选秀这郝泽宇是白眼狼吧？这炒作啊！一圈真乱，没场，所以真可从来没听说过。真应该让他在派出所再待2天，还砸计程车。郝泽宇有胆量，没听说过都。唐丹自杀的原因，我相信你比任何一个人都清楚，是你强行跟他解约。他带了你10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就算没有帮到你太多，你突然解约，不觉得这是很白眼狼的行为吗？在唐丹的葬礼上笑，打狗仔，并且给你看唐丹的照片。
清早这嚷嚷什么呀？不见就不见呗，这一大活人还能丢了？不是，他昨天刚说完自己，他今儿就不见了，我能不着急吗？我找他去啊！回来。啊？他跟我交代了，说今儿回家收拾衣服。您不早说呀？您拍电影呢，还留悬念呢。上哪儿去你？我是他助理，我得帮他收拾东西啊。哎，你这一天不当老妈子的浑身难受是吗？你这是，你就让他一个人待着，你别打扰他。那我也待着。哎，对，大姑娘呢，消消停停的，多好。他真的不会？不会，什么也不会。不放心。稳重点。泽宇，做饭呢？你现在还住这儿？好久没见了，我也好久没回来了，想哥的油泼面了吧？我给你做啊。我去朋友家暂住了一段时间，油泼面就不必了。我自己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，我心里有数。跟哥说话生分了，你肯定还是介意首映式后台的那事儿吧？泽宇，你也别怨哥。前段时间你的事儿，网上闹得沸沸扬扬的，我就信以为真了。但是后来不是澄清了吗？我才知道你是受了委屈。作为一个公众人物，这么多人看着我，说话办事儿更要谨小慎微。真的，我都40了，我很珍惜现在得到的这些机会，也特别珍惜羽毛。泽宇，我说的这些，以后你都会理解。我不在乎，我在乎。以前我彻夜不眠，反复练习，最终却望尘莫及的角色，我现在都能演了。我觉得这才是一个演员真正实现价值的时候。那我祝福你，真心的。我呢，也不怨你。我觉得，只是咱们俩走了不同的路，成为了不同的人。是我成了不同的人，你还是以前的样子。我这次回来，就是收拾一下东西，以后就不会来这儿了。哥祝你越来越好。过年好啊，大哥！过年好，过年好！剧组就是家，接了个跨年的戏，等着你回来做油泼面。OK。回来请你吃大餐。过年好啊！泽宇啊，你比我强，你要好好的坚持你的梦想。遇到困难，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，要想想你当初是多么渴望实现的。人生的路很长，千万别忘了为什么要出发。不管人生遇到多少挫折，都不要轻言放弃。哥祝福你，希望以后有机会，咱俩能演一次对手戏。
谁啊？谁啊？别愣着了，吃饭吧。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回来呢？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你就是一助理，瞎操什么心呢？啊，一大活人能出什么事儿啊？再说了，这点小波折都过不去，那以后怎么往前走啊？还不是，你不能拿普通人的标准来衡量他。他是演员，他心里脆弱又敏感，他心事儿重着呢。再重也是一男人。不是他为什么给你打电话不给我打呀？这谁还没点什么呀？你，喂，跟哪儿呢？赶紧的，等你吃饭呢啊！我就在门口呢。怎么个意思？你能出来陪我聊会儿吗？说自己吃的盐比我吃过的米都多吗？那你就用你的含盐量，你帮我分析分析。你说我是不是有病啊？啊，不是，说什么呢？不是你要去哪儿啊？你甭担心，他好着呢。你先吃吧，别等我了。我能不担心吗？哟，咬枪换炮了啊！这接单方式都变了。您这以前还招手即停呢，这什么时候换这高科技啊？啊？那是与时俱进嘛。行，不是你这带我这瞎溜达，你这要带我上哪儿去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可羞涩了，我不是什么地方都能随便去的。哎呀，踏踏实实跟着我得了，不能把你给卖了。哎，你还别说，那可不一定。我现在还是值点钱的，知道吗？就你这碎嘴子，我倒是想卖，谁要啊？这往右踩，一脚油门踩着我。这车吗？是这车。来。哎呦，两位美眉订的车，行，我来吧。好，谢谢师傅。哎呦，够沉的还。走。哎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得嘞，坐好了啊。
师傅，这怎么还有个人啊？哦，这我儿子，小时候发了场高烧，不太好使。巧了，今天家里没人看着，我就带着他一块出车了。怎么着？您二位要介意的话，您可以再叫一辆。我这不好意思啊。不介意不介意，谁家没点难处啊？那咱们走吧，师傅。得，谢谢您理解啊。没事儿，师傅。好。哎，这件不错，肯定能大卖。咱回头多拍几张呗。咱们店才刚开，应该多进些均码的，不然容易压货。均码？那多不讲究呀，进均码。你呀，先把房租赚出来再说吧。喏，这批衣服啊，就算按照咱们心里价位全部卖了，也刚够个水电费，房租还没着落呢。行，那就听你的。咱们俩呀，先挺过这段时间再说。这万一要是衣服没卖出去，那咱就留着自己穿。就当是咱们北漂创业失败的一个纪念吧。哎，好。来来来。别，我来。来，给我，来，哎呦，来，甭客气。师傅，来，搁这儿。住哪儿啊？我给你提着进去吧。哎，不用了，啊，没事，我们自己来吧。行吧。我们走了，师傅，谢谢您。啊，不客气。嚯，够冲的啊！哎，拜。我真的爱你，我求你了，我们不要分开好不好？我求你，为了你，我什么都可以改。喂，孙总，在路上了已经，对，您的文稿是吧？文稿我差不多40分钟之内我给你发过去啊。爸妈在那住的时间很长了，去他们那不方便，就在这住吧，挺好的。那孩子上小学怎么办啊？眼瞅快该报名了。我1个半小时就到刘总呢已经约好了，明天下午2点到您办公室跟您会面。对，好的，孙总再见。可不让我喝，我就得喝。客户走，我就得装孙子。看公立小学不行，咱就上私立。私立1年20多万呢，还不算住宿费和通勤费，你上得起吗？以前啊，觉得自己不容易，从小跟着我爸，条件也不好，好不容易遇到个丹姐，来了北京，结果又出了这样的事儿。今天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你说这世界上，谁不是千疮百孔啊？都不容易。听你这话，悟出了不少道理啊。哎呀，也不算悟出很多道理吧，就是觉得自己挺矫情的。可是没办法，您还得硬着头皮继续活下去。还有，你是不是觉得这年头，你要不得个抑郁症什么的，你都不适合这社会的节奏，是吗？我可没有啊，我可没那么肤浅。
那是网上说的那么玄乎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别哪天我要是真犯病了，我再把你跟福子打了。哎，你别吓唬我。嗨，我告诉你，躁郁症和鬼上身这是两码事儿。一直觉得你挺横的，还不会好好说话，爱吹牛。今儿觉得你还是挺有智慧的。卤煮，嘿，这香味真窜啊！哎呦喂！哎，老哥儿几个又聚群来了。老傅，哎，有日子没来了啊！是，忙什么呢？不瞒你说，车卖了。哟，咱现在玩专车。哎，有活就拉，没活咱跟家闲着。真想开了，不给闺女赚嫁妆啊？钱赚够了，该轮到咱们爷们儿歇歇了。哎呦，你福气不错呀！得，您先吃着啊。我没你这运气，我还得继续拉活呢。哎呦喂，得，你干去。得，腰都不好，悠着点啊。哎，好嘞，早点收车啊。哎，好嘞，哎，谢谢啊。哎，好嘞。哎，老板，2份卤煮。生意还行吧？好。哎呦喂，以前拉夜活的时候啊。这儿就是我们的哥的一据点。你别看我现在闲着，这些人可不闲着。哎，有的人没白天没黑夜的了，不就为多挣2子吗？有的时候1天的功夫就把全北京城全都跑遍了。哎，见过凌晨3、4点钟北京城什么样的？我告诉你，在座的都见过。瞧不起谁呢？啊，别说凌晨3、4点的北京了，24小时的北京我都见过。来喽！哎呦，得嘞，谢谢您啊，谢老板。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们啊，别老把我们这行业就光想成什么做白日梦似的。是，你要说唱歌跳舞，这谁都会，但是想唱好歌、跳好舞。这可不是谁都能做的。曾经我练舞，连续练了10几个小时，最后我晕倒在练习室。说，接着说。人生中最好的年纪，最好的年华，没工夫谈恋爱，没时间陪家人，几乎把所有的时间全都奉献给观众。你不是老说这劳动不分贵贱，所以我们这工作就是为了关注我们的那些人，哪怕他们只看我们1分钟，就1分钟，我们也得让他们忘了那些不开心的事儿，这样我们的工作就算是有意义了。1碗够吗？不够咱们再叫，贵的我请不起，卤煮管够。那就再来1碗。哎，你小子真不客气啊！老板，再来2份卤煮，1份现吃，1份打包啊！好嘞，得受累受累。没事，怎么还打包1份啊？和尚不还一味的吗？吃得惯吗这味儿？真不错，是吧？哎呦喂，醒了你？哎，你们就一直在这儿等着啊？啊，那不等还怎么着啊？叫您又叫不醒，恨不能把您扔马路边上吧？谢谢啊，甭客气。不瞒您说，就您刚睡觉这功夫，我们都吃顿夜宵回来了。
顺便给您带回一份卤煮。哎，您这胃啊肯定吐空了，趁热先点吧点吧。那这多不好意思啊！这多少钱我转给您？哎呦，千万别提钱，这我都不好意思了。那个，您别忘了回头把车钱打给我就行了。车钱一定的。哎，得，那我就收下了。好，没事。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谢谢啊得，您慢点啊。哎，好，谢谢啊，师傅。哎，不客气。那个接下来说一下那个关于工作的安排啊。鉴于上一次访谈节目的事儿吧，就是最近呢也不打算给小雨接这样的工作了。接下来必须要做的工作就是电影宣传，那个专业上叫做路演。这个工作没什么问题吧？没什么问题吧？啊。你路演呢，一般需要3个星期左右。老福啊，你也跟着啊。有我什么事儿啊？以前我们条件不好的时候呢，你跟福子又是保镖，又是老妈子，又是司机。现在条件好了，剧组给咱们算的就是4个人的标准，谁不去那可就是浪费了。必须去，全都去。而且啊，剧组给咱们订的票可都是头等舱。好，真假？没错吧？这剧组可真大方。来，这正题啊。我还给小雨接了一个直播，主要的那个直播是接地气、轻松活泼，让他拉近一下，就是跟观众啊、粉丝啊之间的一个互动。小雨不是原来做过的，也不陌生，对吧？就你们家这个郝泽宇这脾气，还拉近关系，不得罪人就不错了。爸，你少说2句啊！哦，就是，乌鸦嘴。散会，我还有事。哎，这就走了？不管饭了？我要去人家学校开家长会。哎，你这个人当妈还当上眼了。你嫉妒啊？那要不我把你也生下来呗？去。出门给我锁上门啊！说什么呢？这是？走吧，老儿子。太老了，开个会还不管饭，什么事儿？哎，一会儿谁给你们开家长会啊？我爸这一次考得这么差，估计回去又要挨一顿书了，估计晚饭都够呛让我吃。我妈也是，上回就因为上课说话那事儿，让我罚站了2小时，这也太不人道了。你那算什么呀？我爸还好打听，回回3回都得留下，找班主任单独了解情况。我可真是生无可恋啊！回家等着判决吧。哎，佳佳，这次谁来给你开家长会啊？没人，都忙。真羡慕，也不用提心吊胆的。真这么羡慕我？那咱俩换呗。你来干什么呀？你管我呀？你用不着我管，那你也管不着我。回家写作业去。整体的情况和下学期的安排基本上都是这些了。另外一点，我还要强调一下，就是大家现在注重的这个劳逸结合，我们把这个比重呀得稍微调整一下。有的同学呢，劳的时候坐不住，那逸的时候倒是很活跃嘛。你比如上网、追星、逃课，除了学习，没有他不愿意干的事儿。那你说这个学习成绩能上得去吗？作为一名学生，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学习，不要放错了重点。好了，各位家长，如果没有别的问题的话，今天的会咱们就开到这儿。老师，我有问题，能不能给我们家孩子换一个座位啊？那个于丹丹的家长，这个问题你可以私下和我沟通吗？不用私下，
今天就当着任佳佳家长的面儿，咱光明磊落的说，任佳佳同学影响到我们家孩子学习了。哟，您这话说的啊，就你们家孩子这学习成绩还用得着影响吗？跟我们家佳佳比，这是差了一大截吧，老师啊？你们家孩子这成绩也不怎么样。来，您说说啊，我们家佳佳是怎么影响到你们家孩子学习了？佳佳家长，咱们私下再说好吗？老师你别管，我今天要说清楚，所有家长也听一下。这任佳佳上课睡觉，下课逃学，盲目追星，不团结同学，这些还不够吗？追星，他带着你们家孩子追了吗？团结，你们家孩子团结他了吗？他上课睡觉逃学，那是为了给你们家孩子一个安静的学习环境。来，你跟大家再说说，佳佳又是怎么影响你们家孩子学习了？哎呀，行了，两位家长，咱们私底下再说。他怎么就不影响了？这耳濡目染的，我们家孩子学了一身坏毛病。吃饭专捡好吃的吃，学东西专捡坏的学。哎，你们家孩子是不是该反省一下自己啊？哎呀，少说两句吧。别管，你这叫强词夺理，你知道吗？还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呀！当妈的不正经啊，这教出来的闺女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怎么说我都行，你不能说别人家不好，要不然我吃了你的嘴。怎么着还得打架呀？我是知道了，人家家一身的毛病，就跟他学的。你再说句试试。我哪句说错了？你们家人家下课了，跟那些小流氓混在一起，那品质能好哪儿去啊？是不？我说话我就是一言九鼎，我说撕了你嘴我就撕了你嘴。哎，他有罪吗？我记得他说过，就喜欢我的吧。哦，对了，你看人的烦恼。这个，哎呀，我不请自来了，没打扰吧，导演？哎呀，哎，娇来，娇，坐，坐这里。导演，您看您这连夜剪片子累的，脸色都不好了。啊，真不好，光有点黑。昨天晚上我自己熬的燕窝，来给您补补。这哪行啊？这是女生用的，我。哎呦，哪儿啊？这燕窝啊，女生吃啊，单纯是为了漂亮；男的吃呢，那才补身体呢，是吗？顺气儿。啊，感谢。这导演气儿顺了，我们家娇娇才能漂亮，不是？那我把娇娇拍的真的挺不错的。那我必须好好看看。哎，大海，不打扰吧？哪儿打扰了？请您多指导指导。我就是您的一个小小观众，为您呐喊助威。好，那谢谢。你看，人的烦还好吧？恼就在于记性太好。告诉我，为什么一定要收？凶案隔10天就误装，先是打桩，后是耳旁。这几天我冥思苦想，终于发现了一点线索。有啥不满意的？你今天为什么要调和？哎呀，我就恨我们家这大小姐。你看这脸怎么这么胖啊？还有这肤质极差。胖有罪吗？这上了大荧幕，这多难看啊！我记得他说过。我觉得导演挺好的。现在只有您能救他了。你娇娇啊，你过来，你过来看一看，还好吧？我觉得我们看了半天，如果只还行啊。我不在乎漂不漂亮，戏好看了就行。大概。你看那个。我们家娇娇呀，我最了解。她越说不在乎的，那是你为什么一定要收？导演，娇娇都向您求救了，这忙您务必得帮。您看能不能这样哈？就是让咱们后期工作人员辛苦一下哈，把娇娇的部分呢单独调出来，给调一下色，磨一下皮。这个。我知道，咱们剧组的那个后期的费用不多了，是不是？您宽心，这费用我出。会被动手。为了导演片子的效果，那我们必须全力以赴。你是
这是我们的事吧？云中的天，你们出哪行啊？我就知道导演您仗义，谢谢导演。乔乔，快，谢谢导演，谢谢导演，您辛苦了。坐吧，您坐，您坐，您坐。坐，接着看啊。哎，您慢点啊。我记得他说过。哎，坐。哎呀，姐，我给你倒杯茶。来，倒上。哎呦，您喝，我自己来。你喝吧，那个我有。人的烦恼。谢谢导演。就在于记性。这里跑一趟，你给我打个电话不就完了吗？哎，那必须得亲自过来，自己过来。这拍的不错。我记得他说过。乔乔，我知道让你跟导演开口有点难为你了，这是我的疏忽。可是我都来了，你也不配合我唱出双簧，很难做呀。姐啊，我唱不唱，您都能唱好呀。这个是最近那个郝泽宇吗？小雨，查查他的合同在谁手里，什么时候到期？好的，姐。再查查心灵的，心灵这丫头倒是越来越好了，也听话，这很重要。好，我马上去办。合同上写的清清楚楚的，对吧？想说什么说什么，就是一个正常的直播，然后回答网友提问，怎么突然就变卦了呢？丹姐不能提，躁郁症更是没得商量。郝泽宇没这毛病。我觉得这事儿，就算我不跟你解释，你心里应该也能明白吧？我们请郝泽宇来直播，他挣钱，我们也得挣钱，不是双赢的事儿。再说想多挣点钱，那不就得有点噱头吗？不是，那你也不能拿别人的伤口开刀，对吧？那有的是别的办法呀。你们家郝泽宇为什么结直项门呢？你心里没数啊？机会难得，怎么着得用到极致，不是？这么跟你说吧，现在有的是人拿接伤疤赚钱，有失有得嘛。他们赚着比大多数人多的钱，就得承受比大多数人多的痛苦。这个世界很公平。感谢你们这些天对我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其实呢，我自己也没想到我还会有今天，还会有一群支持我的你们。我这个人其实不太会说话，总之呢，就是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我不知道几个月前你们看到了没有啊？这个几个月前那会儿还没人关注我，我也是在这个平台上直播。那时候呢，有一个戏让我增肥，但是我那时候穷得连吃饭的钱都不够了，所以我为了让人跟我刷一车队，我就直接喝了一桶花生油，喝完了我就直接送医院了。你们可千万别学我，你们知道我做完那事儿有多后悔吗？以后再也不干了。说是直播，其实啊，全是假的。我说什么，做什么，我什么时候唱歌，什么时候飙海豚音，甚至一个眼神、一个动作，那全都是早就安排好的。你们是真心支持我，所以我不想骗你们。还有啊，你看，这个呢，确实是我家，但是你看看，看这弄的，让他们弄得一点都不像了。而且你们信不信，我这身边啊，现在站了好多人。给你们看看，看见没？啊，来，别弄，来看，拿摄像机看，看到没有？好看吗？啊，所以啊，别相信这些，全是假的。等回头有机会，我给你们来真的直播啊！今儿就这样了，不玩了，散了。你不是说这不直播算违约吗？那我直播了，应该就不算了吧？痛快吗？啊？不是。你刚才听到那人说的话了？听见了。你就这么把人得罪了，那怎么办啊？我不怕呀。那我
是没有工作了，又变穷了怎么办？吓唬谁呢？我又不是没穷过。其实现在和以前不一样了，你不能那么任性。那我以后要是都不跟着你，你不能这样，你听见没有？你别老说那没用的，我就问你，你痛快不痛快？痛快。我其实一点都不在乎这个工作，爱怎么着怎么着，我想看着你高兴。福子，以前呢，您保护我，对我好，我心里边都记着呢。我也想你心里能记着我。从今往后，我郝泽宇会不顾一切的保护你们，不再让你们受欺负、受委屈。好。傻不傻？在这昏暗的夜里，看着你专注的背影，触动了我的心。笑个屁呀！是我没有发挥好，让他给占了上风。早知道我就不应该对他客气。不是说女孩子动手不体面吗？哦，对，忘了，你不是女孩了。你来干嘛呀？专门来看我热闹的是吧？给你买的药。我玩滑板摔了，都用这个。再怎么说，你也是为我打的架吧？我真仗义。这药管用吗？这疼，这疼，哎呦，那么凉啊！哎，姐姐，你同学怎么还以为我是你妈呢？哎呀，我没告诉别人，我不想让他们同情我。你能给我讲讲我妈的事儿吗？她跟你提过我吗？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